座伫立了2200多年的帝陵，以其宏伟规模成为探寻秦文化的巨大宝库。举世闻名的地下军团中，兵马俑的制作者留下了哪些隐秘的信息？深埋风土之下的地宫，水银铸就的百川江河，是否至今仍未干涸？上百座陪葬坑如何映射出千古一帝构建起的宏大王朝？中国考古大会带您探寻尘封的地下秦朝——秦始皇帝陵。解锁考古密码，探寻中华文明。各位好，欢迎收看中国考古大会，我是主持人王端端。公元前221年，秦王嬴政结束了中华大地列国纷争数百年的分裂局面，建立了中国历史上第一个统一的多民族封建国家。秦始皇在继任王位的时候便已想好，要将他一生的重要举措都铭刻于自己的陵墓之中。2000多年过去，这座中外闻名的帝陵仍以其空前的规模和内涵，诉说秦王朝真实的历史记忆。今天，让我们将时间标尺拨回2200多年前，通过一座秦始皇帝陵，探寻中国首个大一统王朝的雄浑风貌。陕西省西安市临潼区的骊山脚下，高耸的峰土已经伫立了2200多年，在它的下面沉睡着中国历史上第一位皇帝秦始皇。他把一生的辉煌与梦想留在了陵墓之中，打造了一个同样辉煌的地下王朝。2200多年后，一代代考古人历经60多年科学勘探和发掘，让深埋于黄土之下的秦王朝逐渐重现世间。秦始皇陵内8000多件兵马俑真实复刻着横扫六国的帝国军团，两乘青铜马车代表着后人无法企及的青铜铸造高度。身份各异的陶俑佐证着秦朝3宫9卿中重要的机构和官员形象，而石甲胄、青铜水禽等奇器珍宝则彰显着那些多彩的文明和古代科技的发达。一座巨大的地下秦朝越来越清晰地展现在世人面前。今天的节目将会带领我们认识一个怎样的秦朝呢？掌声有请今天的考古专家团上场。他们是中国秦汉史研究会顾问、西北大学教授王子金，
秦始皇陵考古帮助我们反思秦史，理解秦文化。陕西省考古研究院研究员、西北大学特聘教授焦南峰。秦始皇陵令秦人聚聚其力，让今人遐想连篇。秦始皇帝陵博物院研究员、原秦陵考古队队长张卫星。晋军威，字广大。秦始皇陵为我们认识秦文化以及中华文明打开了一扇窗。中国社会科学院考古研究所研究员、阿房宫与上林苑考古队队长刘瑞。对统一多民族国家考古学文化开始阶段的探寻，是秦始皇陵在内秦代考古的最重要特征。欢迎各位。中国考古大会由耕耘美丽中国、创造美好生活的中国农业银行独家冠名播出，一刷一漱，一口安康。本节目由专业口腔护理的云南白药口腔护理品特别赞助。接下来，我们有请本期的考古推广团上场。欢迎你们。大家好，我是演员张光北。大家好，我是秦始皇帝陵博物院的双语讲解员齐文静。我的工作就是讲好文物背后的故事，让文物说话。非常期待今天的探秘之旅。大家好，我是中央广播电视总台记者杨洋。今天非常高兴来到中国考古大会，去近距离地感受秦皇陵的传奇和魅力。好的，我特别想问一下张老师啊，您对秦始皇帝陵哪一部分是特别感兴趣呢？说起秦始皇陵，给我印象最深的应该是兵马俑。以前啊，老是站在远处隔着玻璃观望，学到的很多知识呢也是从书本中得来的。但是很荣幸今天能看到这么多秦文化的专家和学者，正是我学习和讨教的机会。好，谢谢。相信今天三位一定能够从不同的视角带来对秦始皇帝陵的解读。那接下来呢，我们就有请考古推广团移步到时空之门，开启你们的探秘之旅。是来到一座山上了是吗？这就是秦始皇陵所在地吗？哎，你们看，天上有字儿，这是小篆吧？对，是小篆。头两个字好像很眼熟啊。始皇。这几个字是"始皇初即位，穿至骊山"。这句话意思是说呢，秦始皇刚继承秦国的王位，就开始营建修造自己的陵墓了。欢迎来到探秘空间。在你们身后就是骊山脚下的秦始皇陵。哦，在身后。哇！依骊山北麓而建的秦始皇帝陵，整个陵区总面积约56平方公里，几乎相当于78个故宫。而秦始皇的棺椁就埋藏在陵园中心区域的封土之下。公元前210年，秦始皇陵的秘密也就此被尘封于地下。2000多年来，无数到访者来到这里，注视着宏大的封土，想象着秦始皇陵里那些神秘的传说。1962年，在陕西省文物管理委员会的组织下，考古人员对秦始皇陵展开了遗址勘探和调查工作，并绘制出第一张陵园平面布局图。1974年春天，在距离秦始皇帝陵1500米的临潼西洋村，村民抗旱打井时挖到几个残破的陶制人头和碎陶片。秦始皇陵兵马俑的考古工作自此展开，袁仲一等考古工作者来到现场。
令所有人意想不到的是，以小小的水井为基点挖开的土坑里，真人大小的陶俑不断出现。20世纪最壮观的考古发现之一就此拉开序幕。一个庞大的地下军团在沉睡2000多年后重现于世，以前所未有的雄姿让人们见识到秦王朝气吞山河的军队。如今许多来到秦始皇陵参观的人都会被这些雄伟的兵马俑所震撼，但人们也在追问，这些兵马俑千人千面无一相同，他们究竟出自谁手？哇，只有两个大兵马俑，所以我们的任务可能和这些兵马俑应该是相关的。我们看一看。哦，这是任务卡。1974年，考古人在满是残片和建筑材料的兵马俑坑中发现了建造者留下的信息。哦，是这么回事。你们面前的道具皆是根据兵马俑坑出土文物仿制，请通过识读器物上的铭文，找到曾经参与兵马俑坑制作的机构和工匠。那肯定得从这三个文物当中来找出我们的答案。嗯，先看这个。这是三个字哈。三个字前面有点，是不是应该是咸阳吧？哦，你说咸阳还真是咸阳。咸阳是一个地名，并不是制作机构。是这样的，当时在陶俑的身上其实有很多这样的文字，这些文字呢一般就是说它的所属机构和这个工匠的名字，咸阳就应该是表明这个工匠的来源地，那后面就可能是他的名字了。这是禾木旁吧？也有点像木字旁。对，好像都有可能。这还有个小抽屉，还有这个纸和笔，不然我们踏出来看看可能会清楚。哎，这是对的，踏一下。兵马俑碎片上有陶文的话，我们要对它进行初步的判读，比如说这个文字它的偏旁部首是啥，秦朝统一以后它的文字为小篆，很多字的基本形态没有变，文字的流传没有间断，所以我们今天依然可以追溯它，应该立地成我们现在的什么字，对这个文字进行绘图照相拓片，做一个基本的资料整理。王老师为什么要在兵马俑身上刻这些字呢？如果是一个官署的名称和一个人的名字的一个代号的话，很可能就是所谓物勒功名以考其成，他的一个责任人的一个记录，就是这个制作这件器物他的责任归属。你看看我说的还真对吧？这一出来就清楚了，还真是接。好，那我们就明确了。三个字当中最后一个字接就是一个工匠名。那我们再继续看第二个。这块陶片上面还有覆土，这有刷子，预备好了。还有一块小板儿，写的是岳麓秦简上的一条法令，涉及官徒劳役分配规定，空籍入仆养老他官图书公司空太将左司空右司空者皆作工上，就是这是规定，肯定是分配规定。这后边这一串圈，这好像是把名字给排列了吧？我知道了，司空在古代是一个官职的名字。其实司空呢是一个非常古老的职官，我们都知道大禹治水，大禹的职官就是御座司空，到了春秋战国的时候呢，这个就越来越普及，在各个国家的陶文和印章里头呢都可以看到。在秦有国家级的司空，上层的有公司空，那么接下来到郡一级也有司空，到了汉代也继续存在。岳麓秦简上的这段文字怎么理解呢？岳麓秦简说的可能是一个具体的事情，在官府中间除了服杂役
或者是做一些仆从性的工作之外，这些人都要到这四个机构，左司空、右司空、公司空、太将，四个部门中间都要去服务。这条简给我们提供了这四个工程建设机构的名称。那到底是哪个？我们不然刷刷看看。圣体太棒了啊！看看出来了。哎，我见过这块儿。第一个字是宫，宫廷的宫；第二个是藏，宝藏的藏。但是这两个字也不是法令上写的机构的名字啊。这个跟刚才咱们看到那个咸阳街它是一样的道理。前面这一部分呢就是这个机构的名字，后一部分是工匠的名字。哦，这个名字叫藏，叫藏。对，藏。当时大部分人的名字都是单独一个字儿。这样说我们是不是解锁了两条信息啊？是，我们等于得到了一个工匠的名字，还得到一个机构的名字。机构是工工，但是如果说按照这个法令上写的，那应该是公司空吧，这应该是它的全称。我们保险起见写公司空吧。胜利在望了。哇，这是一块砖吗？这是一块砖。其实大家不知道，在兵马俑坑里面，它的地面上其实是漫铺秦砖的，在三个坑里面加起来有25万块的砖。这上面有字吗？哎，这有两个字，这倒是很清晰，公司的那个司。有什么线索？看看看看里边，里边有个羊皮卷，这好像是一个汉字的演变的图。哦，这是左字儿。哎，这应该是一目了然了呀。还真的是。那按照刚才这条法令的话，那就应该是左司空了。制作机构左司空，制作机构公司空，左司空制作工匠接藏。恭喜推广团成功完成探秘任务。耶，成功了。壮观呐！我们周围全是兵马俑，这是秦兵马俑一号坑遗址吧？一号坑，一般游客可能是在高处看。我就是那样，是在两边的长廊上。长廊啊，外边看。你看，此时此刻我们身临其境。这些兵马俑看起来好像比我们现在的人更高一些。对，他们平均身高差不多有1.8米，像我们的高级军力俑身高就有1.96米，最高的已经。哇。好像长相每个人都不一样。对，这是兵马俑比较明显的一个艺术特点，就是千人千面，每一件都不一样。这些兵马俑他们是如何制作出来的？已经是完全被破解了，是不是？其实这个兵马俑的制作完全是清代的工匠人工的方式把它制作出来的，而不是用流水线组装式生产出来的。经过长期的观察，我们用模拟制作的方法复原出来清代时候制作兵马俑的一些具体的细节。这个大型主要用泥条盘铸的方法，大型制作出来了以后还要进一步的细部加工，比如说它的头发、面部、五官还有衣服的细节等等，然后下来要进入到阴干焙烧的阶段。秦始皇陵兵马俑这个数以千计，体型这么高大，造型又栩栩如生的这些陶俑呢，它是秦国国家军队的象征，代表的是当时秦国统一天下的国家意志，所以呢，它具有特别重要的历史价值。另外呢，这么大数量的一批陶俑，它是一个群雕的艺术品，它不仅有视死如视生的理念，它还有非常巧妙的构思，所以它具有重要的艺术价值。接下来请前往考古实验室破解兵马俑的色彩之谜。色彩之谜太好了。哇，你们好，我是来自秦始皇帝陵博物院文物保护部的夏银欢迎来到我们彩绘分析实验室。夏老师，夏老师大家好，见到你太高兴了。我们仨呀，有一个任务，就是有关兵马俑颜色之谜。
这个兵马俑本身的颜色原来是这样的吗？我们首先看到的这件是一件将军俑，身上没有任何颜色了，表面是一层陶。但是在2000多年前啊，在兵马俑放置在坑里的时候都是有彩绘的，只是在地下埋藏过程中，其实大部分彩绘都已经脱落了。针对这些残存下来的彩绘，我们会用各种不同的工艺，用一种保护试剂把这个彩绘能够保护下来。我们根据兵马俑出土的残留的彩绘呢，制作了一些模拟的样品。这些彩绘的颜料都与兵马俑的彩绘成分是一致的。画的这种菱形的图案呢，其实也是来源于将军俑身上的一个典型的纹样。然后这边呢，就是一些矿物颜料。因为兵马俑身上的大多数的颜料啊，都是来自于天然的矿物。大家可以试着去对应匹配一下。来，我们试试。那如果说原料的颜色就是画出来的颜色，那石绿是不是就是那个绿？我觉得应该是。我觉得这个蓝色是比较直观，跟第二个蓝色应该是对应的。这还有这个啊，这个就别说了，这肯定是这个了。白的骨头，那就没得说了，就是它。那这也是白的。现在还有哪个没有了？还有这两个。那好办，铁锈呗。对，像这个。把这个搁这儿，这俩配，出这色吗？那还是树脂没用上，会不会是树脂烧了以后的这个那种碳的炭灰？对，碳灰的这种颜色。说的对，因为没有别的是黑的。哎，这答的还是相当不错的。这个呢是红棕色啊，那其实就是铁生锈了之后产生的这种红棕色。那么雌黄肯定就不对了，这个就正确。秦俑的白色是一种比较特殊的颜色，就是骨白啊，所以用动物的骨头灼烧之后研磨成粉。没有贝壳。树脂放的对了，中国古代工匠呢用这种木材然后烧了以后，它会产生一些烟啊，这个收集这些烟，然后再涂刷在这个秦俑身上。朱砂石青也对了，这个青金石呢，当然是我们中国画经常用的这种颜料，但是它不是中国紫的原料。那中国紫的原料到底是什么？它在自然界到目前为止还没有被发现，不是天然的，是一种合成的。下面我们通过显微镜底下去观察，让大家了解中国紫。哇，这紫色好漂亮啊！肉眼是看不到的。只有通过显微镜可以看到这种紫色的颗粒啊，这就是我们要找到的中国紫。那么除了中国紫之外，我们还发现还有蓝颜色的。其实中国紫呢，它是一系列反应过程中的一个中间产物。它第一步呢是先生成中国深蓝，第二步生成中国紫，最终产物是中国蓝。如果我们想得到这个中间产物，那么它的温度，它的原料的这个配比的比例是有非常严格的要求的。那生成中国紫都要用到哪些原料呢？我给大家展示一下，这就是四种原料它们共同配合才能生成。石英其实就是沙子，石绿就是一种铜锈，还有硫酸钡，还有一种助溶剂，就是这种氧化铅或者碳酸铅调和之后，在1000度左右的情况下发生化学反应形成中国紫。所以说呢，在古代如果说掌握了这种技术来合成一种新的物质，确实是一种当时的高科技。
哇，太神奇了，难以想象那个时候怎么想到的，用这四样东西能变成一种紫色。为什么用中国来命名它？因为它只在中国生产并且使用，别的国家还没有发现这种物质，而且这种特殊的颜料只在春秋的晚期一直到东汉这么大概1000年的时间段来使用。老祖宗们能研制出这个来，我觉得真是我们中国人的骄傲。我们老说这文化自信，这就是文化自信。对，变了变了，有颜色了。哇，原来兵马俑那个时候有这么多色彩，五彩斑斓的。它是有一种固定搭配吗？比方说将军要穿什么颜色，士兵穿什么颜色？根据考古的对兵马俑颜色的统计，绿、红这种主要的颜色其实占绝大部分比例，个别的将军俑还是有紫色的衣服。它那个颜色看起来很鲜艳，实际上是应该最接近于兵马俑刚造出来。当时这个搞保护和复原的专家呢，就说他们也分析过，根据文献上记载的色彩和这个陶俑上现在留下的色彩，他们就用这种原料去涂抹，涂抹出来就是这个结果。由于我们长期看见的都是埋了2000年，色彩肯定的慢慢的暗淡下来。请考古推广人回到主舞台。欢迎回来。怎么样，近距离的观看了兵马俑和远距离看还是不一样的吧？我仿佛回到了2200年之前，跟制作兵马俑的工匠们进行了一次最亲密的接触。他们在陶俑上刻上了自己的名字，他们用大自然赋予的材料绘制成了中国特有的色彩。我觉得这些都是人间奇迹，用现在的话说，真正的工匠精神。接下来我们也请大家一起来了解一下出土于1号坑的四个兵马俑。如果想判定兵马俑它是高级军官还是普通的士兵，通过什么？我们可以从陶俑的所戴的冠、身上穿的铠甲以及他们的姿态，包括他们的手势，来判断这件陶俑的级别。比如说最左边的这件陶俑，他戴的是鹤冠，穿的是这种复合鱼鳞甲，他的双手是在腹前交叉，他是目前整个兵马俑坑中发现的级别最高的陶俑，所以我们称之为高级军礼俑，也就是俗称的将军俑。第二件陶俑是一件中级军礼俑，他戴的冠是一种板冠，它是介于将军俑和一般士兵之间，起到了一个传达命令、督促士兵作战的一个职责。这两位是一般的武士，其中一件是穿铠甲的叫重装武士。在边上的这件陶俑更有可能他为了作战方便连铠甲也不穿，表示他很英勇。那么这些陶俑啊，可能是处于前锋这个部位，它的形态和它的装饰就能把它的身份和地位呈现出来。所以说从2200年之前，实际我们的军衔儿已经很明显了。那一号坑出土的这些兵马俑他们是如何排兵布阵的呢？一号坑我们现在推测啊，会有6000多件陶俑，会形成一个相对独立又比较完整的军阵，它有前锋，有两侧翼，有主体部位，还有后卫，那么形成了一支临战状态下的军队。其实一号坑还不是兵马俑的全部，在一号坑的附近我们又发现了2号坑、3号坑，其中2号坑有着更为复杂的编列，它不仅有车兵、有骑兵，而且还有弩兵，那么这代表了当时最先进的武装力量。3号坑一般认为是一个指挥部，它
他们都共同组成了一支保卫侍卫秦始皇陵的武装力量。当时的秦军作战能力是非常强的，东方六国人称秦为虎狼之秦，有的贵族就说这个军队不可与战，就东方六国已经很难有和他抗衡了。沉睡于地下2200多年的兵马俑，让那支骁勇善战的秦军形象越发的清晰起来。他们之中有志气未脱的少年，也有成熟稳重的老兵，却都神色肃穆，仿佛时刻准备着再一次出征。一场精彩的表演，仿佛把我们带回了那个戎马天下、秉徽仗月的时代。我一直在琢磨一个问题啊，为什么是秦人统一了天下？我们注意到的就是秦文化的历史，它在一个很偏远的地方，但是它迅速崛起，威动天下，在渭河流域，一路高歌东进，取得了成功，表现出来非凡的英雄主义。另外秦文化他讲究实用，他认为富国强兵，这是硬道理。兵马俑受到了全世界的瞩目，但它其实对于整个秦始皇陵来说只是冰山一角。李白诗中描写秦始皇陵，行徒70万，齐土立山威，动用了70多万人修建的这座中国历史上规模最大的陵园。那究竟还有哪些精巧的设计呢？有请张卫星老师来到舞台上给我们做一个讲解。通过这个布局真的能看出来啊，这个封土在整个园区占的面积都不是很大。整个秦始皇陵有一个中心区域，就是这个陵园，南北长2180米，东西宽970米，有2.12平方公里，大概相当于3个紫禁城的大小。在这个中心区域，它的核心就是那个巨大的封土，350米见方，有50米高。在这个巨大的封土下，一个巨大的九层台，大概有26米高。在这个台体建筑之下，才是始皇帝的墓室，以这个封土为核心，设置有4项的道路，设置有门阙和2层围墙。在不同的区域设置有陵墓的设施。其实古人在建造陵墓的时候有一种理念，就是视死如视生，他希望将生前所拥有的一切都复刻到地下。作为千古一帝的秦始皇，他生活的咸阳宫对秦始皇陵其实会产生深刻的影响，也就是我们平常所说的有可能秦始皇陵是陵墓若都邑的一种反应。所以说秦始皇这个陵并不是仅仅是一座墓，实际上呢是一座城。
我们现在考古学上把秦始皇这样的陵墓呢叫独立陵园制，这个特征呢是说一个陵里边只埋一个皇帝或者是王，前的秦国国君都不是独立的。这个时候我们就要引出一个概念叫集中公墓制。所谓的公墓在先秦呢指的是就是好多国君埋在一个陵园或者一个陵区里，这是一种血缘政治的表现。从集中公墓制到独立陵园制，这个变化就是秦人营建了由方国陵园到王国陵园再到帝国陵园的这样一个系列的不断裂的陵墓的这个形制演变，而秦始皇就是这个线条演变的最高峰。从集中公墓到独立陵园这样的一个转变，也可以看得出来当时社会的变迁。我们再来看就是封土北边的这些小一点的建筑，这样一排这是什么呢？其实这排建筑我们看到的虽然很小，它的面积相当大，有17万平方米，它是由11排建筑构成的。其中最前面的一排建筑是一个大型的高台建筑，向后有10排院落式建筑，就是说从形制上它是前朝后秦的一个格局。那么根据文献记载，它很有可能是始皇在陵墓里边设置的寝，实际上是承托着一种祭祀的功能。那么陵寝建筑形制跟先贤宫二房宫可以对应起来，是不是就是咱们课本里说的那个阿房宫赋的那个阿房宫？课本描绘的非常的宏伟啊。杜牧的《阿房宫赋》呢，这是必备的课文。而之前呢，咱也出过火烧阿房宫的片子。但事实是不是这样子呢？告诉大家，完全不是。2002年开始呢，吕方老师带队在这儿做了前后8年的工作，在阿房宫前殿台基上做了大规模的勘探之后，发现两个特点：第一，没有火烧；第二个，阿房宫北侧的台基已经修好了，南侧的台基呢还正在修，是个大斜坡。因此呢，这就印证了司马迁所说的阿房宫未成。当然，杜牧为什么写这个呢？人家自己有交代，他过了几年之后写了一篇文章叫《丧知己文章起》，他就说保历大起宫室，故作阿房宫赋。就是说在保历年间皇帝上台了之后到处修房子，所以呢他就借古讽今，说拿这个阿房宫讽刺这个皇帝，所以留下了这股千古名篇。就是阿房宫根本就没有烧，也没那么回事，就没建成呢。对，那阿房宫当时为什么没建成呢？阿房宫没建成还说来跟秦始皇陵有直接的关系。因为阿房宫是35年开始修的，我们知道秦始皇37年就死了，就把修阿房宫的人拉过去呢覆土做这个秦始皇陵的完工的工作。到了秦24的时候，秦始皇陵的工作基本上完成了，又拉回来呢修阿房宫。没有几天时间，陈胜吴广起义，这时候呢少府章邯就出主意说呢，这地方修秦始皇陵和修阿房宫的这些人呢应该去消灭这个起义军，就是这帮人都从军了。对，从军了。嗯，就是没有想到的，就是这样一些劳作者上了战场竟然能打胜仗，这个部队竟然成了秦晚期的一支主力。这个部队为什么他有这么强的战斗力，我们做一个推测，就是他可能在组织他施工的时候啊，他是按照军事化的方式组织的。感谢张老师，谢谢，请台下就坐。陵园内高高的封土之下，这位千古一帝的帝宫究竟是何模样，引发了人们的无限遐想。司马迁在《史记·秦始皇本纪》中对秦始皇陵帝宫有一段详尽的记载，其中写道：以水银为百川江河大海，上居天文，下居地理，更是引发人们的好奇，帝宫里真的有水银吗？接下来我们有请考古推广人再次进入探秘空间，探寻封土之下的帝宫之谜。
回来了，张老师。您回来了。我来之前啊，说要探寻风土之下的地宫之谜。我想这里可不是地宫吧？不太像是。根据记载里面说到，地宫里面它是有这个各种各样的珍禽异宝，还有百川江河大海。那地宫到底是什么样呢？这更让我好奇了。欢迎回到探秘空间，接下来你们要探秘秦始皇陵最核心的地方——地宫。首先，我将给你们一些线索。一直以来，人们大都相信秦始皇陵地宫如史书中所描写的那样，以水银为江河，奇珍异宝，富丽堂皇。然而，汉代典籍《汉旧仪》中的记载却让秦陵地宫的位置变得扑朔迷离。公元前210年，丞相李斯向秦始皇报告称，陵墓挖得很深了，好像到了地底一样。秦始皇听后下令在旁行300丈乃止。这一记载让不少人怀疑，也许地宫并不在风土之下。为了揭开重重谜团，2002年，来自中国煤炭地质总局航测遥感局和中国地质调查局的专家来到秦始皇陵园。他们与秦始皇帝陵考古队一起，通过遥感和物探技术，对秦始皇陵封土进行了无损勘探。通过分析来自封土之下种种细微的物理异常，物探专家们判断，地宫就在封土之下，而且从未坍塌。通过对地宫内部的汞含量进行探测，结果与1981年的探测结果相同，地宫中也许真的存在着象征江河湖海的水银，至今没有干涸。这有个架子，任务卡。1981年，考古人通过物探化碳技术绘制了一张地宫之下的汞测量符号图，请将此图正确贴合到秦始皇陵园地图中，江河复现，宫门将开。哇，应该说的就是这张图吧。像是这个任务卡里说到的汞测量符号图，但这是什么意思呢？这边还有别的信息，这上面写的是汞含量图，它这个不同颜色代表的是数值大小。哎，那就对了，蓝色是在中间的这个区间，280，颜色最深的地方就是汞含量最高的地方了，应该就是吧。张老师怎么能够不挖开地宫就能测到这水银的含量呢？因为水银本身虽然是金属，但是它是液体形态，它有一个特性可以垂直挥发，因此我们可以通过测量土壤空隙中水银的含量来反推这个地下水银的异常分布，印证了司马迁所记载的秦始皇陵地宫含有这个水银。那也就是说，我们确定了水银的方位，就可以确定图的摆放方位了。对，我印象中好像是东北方向的这个汞含量最多，所以说你看这个深的就是这个。那这里应该是汞含量最高的地方。对呀，那肯定这就是东北方，上北下南左，对，就是这边。那这个角上我们来试一下，应该是这么摆对吗？应该是，我们试一试。地宫有水银，对了，恭喜推广团成功解锁地宫之门，接下来请前往秦始皇陵地宫。我们可以进地宫了。走。我们终于来到整个秦始皇陵最神秘的地宫了。我们现在是在离地表多深的地方？根据当年物探的这个结果来看，我们现在所处的位置应该是在地下的34米深。34米，3米一层楼的话，也相当于11层楼高了。差不多了。
这个墓室的东西长大约是80米，南北宽呢有50米，高度大概是有15米。哎，看到天上有字儿，这是什么意思呀？穿三泉呢，就是说打穿了多层地下水，三就是多的意思。下铜而制椁呢，是指在这个棺椁上用铜构件来做了装饰和加固。上聚天文，下聚地理，这是什么意思？根据记载呢，是在他的墓当中用一些宝石做了这个天上的各星座的这个点缀。那下聚地理呢？应该就指的是刚才我们破解的水银那一部分，用水银做出了百川江河的样子，应该是想要把他的这个帝国的版图做一个永久的再现，留存下来。这银的分布，研究者认为它的东北方向比较集中，正好和秦这个空间区域啊，就是渤海的方位比较对应。秦始皇他对海洋的这种特别的关注啊，和当时的一种天下观有联系。就是从战国开始，人们说到天下的时候啊，往往会说海内，很多很多的这个先秦诸子的言论里边都说到，或者是天下四海，或者是天下海内。到汉代仍然有这个语言习惯，就是拥有天下的帝王，他必然要走到海边，就和当时的一种地理意识、天下观有关系。看上面还有字，以人于高为烛，度不灭者久之。人于高，就是我们传说当中的一种长明灯，是吗？哎，这就有灯呀。嗯，这应该就是长明灯吧。这个人鱼高呢，其实有两种观点。第一种观点呢是说用的是娃娃鱼的膏质，娃娃鱼。对，第二种是说用的是鲸鱼的膏质。中原人对于鲸鱼的知识其实产生很早，在《淮南子》这样的一部名著里边就说到，鲸鱼死，彗星出，天上异常的星象和鲸鱼死这种现象，人们早都进行了观察和记录。现在每年的新闻里都可以看到的，就是鲸鱼冲到岸上来搁浅的时候。搁浅。现在海洋生物学也没有非常妥帖的解释啊。鲸鱼的脂肪可以用来做燃料，说这种油脂亮度比较高。秦始皇陵里边的这人鱼膏为烛，是不是鲸鱼的脂肪呢？是有这种可能性的。我觉得今天我们虽然是在一个模拟复现的地宫中，但是我们完全可以感受到秦人的想象力和他们的巧思，以及在地宫中所呈现的这种秦始皇对于他生前所统一的国家的重视。必须是，太自豪了。请推广团成员返回主舞台。欢迎回来，感觉到了，带着满满的收获，是不是又增长了见识了？那当然了，在我的心里，秦始皇的形象越来越具体了。实际作为一个演员，能够多学习一些历史知识，在你塑造历史形象的时候，可能就更真实、更具体、更鲜活。这样一场探秘的体验，用这种与众不同的方式来认识、来了解文物背后的故事，让大家知道原来考古也可以这么生动、这么有趣。我感觉到我们这一次的探秘之旅真的是不虚此行啊！现在拥有了那么多先进的科技手段，帮助我们去揭秘历史真相，展示中华民族的历史成就，所以这也让我们从内心深处对博大精深的中华优秀传统文化更多了一份自信和自豪。谢谢我们两位考古推广团的助手，请台下就坐。刚才你们在探秘空间探秘的时候啊，我们专家说了，真正的地宫一定是远远超出我们的想象。你说到这儿，我就想向各位专家提个问题，这个地宫为什么不能发掘？好多人呢问，为什么不挖地陵？首先，考古不是挖宝，国家的文物政策是大型的陵墓，原则上
是不能发掘的。我个人的理解呢，三个原因：一、伦理。对于人类来说，尊重历史、敬畏祖先，这是人类的共识。第二呢，陵墓结构。我们中国的古代陵墓呢，大多数的早期的陵墓都是以夯土为主的建筑形式。如果要把这个秦始皇陵挖了，现在是一座山，挖完了是一个坑，一个文化遗产，一个陵墓没了。第三，就是文物保护技术。我们现在可以把文物保护50年、100年，甚至更长，但是从理论上讲，文物是要和人类共存的，它的保护是没有期限的。从这个角度，陵墓最好不挖。我们建议把我们这些最重要的文化遗产留给我们的后人。在整个秦始皇陵陵区内，一代代考古人陆续勘探发现200多座陪葬坑，众多形态各异的陶俑象征着始皇帝治下的哪些重要角色，又代表了秦朝中央政治体制中哪些重要机构。被誉为青铜之冠的铜车马登上舞台，再现古人驾车方式，秦代皇家车舆内部有何玄机？中国考古大会带您探寻尘封的地下秦朝。中国考古大会由耕耘美丽中国、创造美好生活的中国农业银行独家冠名播出，一刷一漱，一口安康。本节目由专业口腔护理的云南白药口腔护理品特别赞助。电视机前的观众朋友，现在可以拿出手机扫描屏幕下方的二维码，下载央视频客户端，收看更多节目的精彩短视频和幕后花絮。提起秦始皇陵，大多数人的第一反应都是兵马俑还有地宫。其实在整个秦始皇陵园内数百座陪葬坑中，层出不穷的珍贵文物，让那些曾经记载于文献上的秦史得到印证。经过数十年的考古调查和发掘研究，又有哪些新的发现呢？那接下来呢，我们再次有请张卫星老师上台给我们做一个讲解。自从兵马俑坑被发现以来，我们又发现了200多座陪葬坑，其中有几十座陪葬坑，某种程度上讲，可以跟秦始皇所采用的三公九卿制度可以对应起来。我们先通过一张图表来了解一下这三公九卿制度。秦帝国创立啊，秦始皇实现了统一以后，进行了政治建设。首先是皇帝制度，这个是以前没有的，他独创，后来影响中国2000年。另外就是非常完备的一套官僚体制，来完成这个国家的管理。我们现在在这个图表上看到的这些官职，多数都是在秦代已经出现了。但是三公九卿这个说法是在汉代开始使用的，但是它大体如实体现了秦的制度，这个比较合理的制度延续了2000年。那我们在秦始皇帝陵能够看到三公九卿制度的这种证据吗？刚才您提到兵马俑坑，它代表了这个国家制度中间不可或缺的一个方面，军事制度、军事内容。另外我们在封土的附近，也是比较靠近它的中心部位，还发现了一座小型的陪葬坑，可能跟国家体系中间很重要的一个机构有关。那到底是什么样的陶俑能够被安置在核心地位呢？我们一起来看一下。这肯定是文官了。怎么看出来的？你看，武官一般都得这么站着，是吧？文官都得这样。在这个陪葬坑发现了12件陶俑，其中有8件陶俑就是这个形象，他们的表情比较肃穆，
身穿长袍，在这个坑里边还发现了四件斧钺。这个斧钺实际上在那个时候代表着一种权威，从这个迹象来判断，很有可能这个陪葬坑啊代表了三公九卿或者国家体系中间很重要的一个机构厅尉，负责掌握国家的刑法，替皇帝来执掌这个生杀大权。更有意思的是，一些陶俑的腰间挂有小刀和磨刀石，从装束上来看，它们实际上起到了文书的功能，他们会记录在朝廷廷议的时候一些重要的话语，如果写错的话，他们就用随身携带的小刀把它刮掉。他们实际上代表了国家机构一类很重要的人员，就是文官文吏的一个形象。在情人来说呢，除了大量的士兵在外头征战之外，其实还有庞大的文官在进行背后的管理。像我们在湖南里耶发现的30000多枚竹木简里头的，就是当时文官所形成的档案。像我们知道的朱腾文啦等等等的车同轨这样的制度建设，也都是通过这种木简体现出来了。而且竹简上的文字，我们现在读起来几乎没有什么障碍，这就是疏通文的伟大作用。统一的文字让中华文明一直传承下去。这些随着一系列文官所创造的这种档案书籍的保留和我们的发现，我们对于秦代的这些制度来说呢，有了越来越丰富的认知。一直以来，考古人对于秦始皇陵的发掘和研究从未停歇。不久前，中国考古大会剧组专程前往秦始皇陵进行拍摄，那些最新的研究成果又会为我们展示出一个怎样的秦始皇呢？让我们一起来看一下。2000年，在封土北侧2公里的 K0007 陪葬坑中出土的一批珍贵文物，为我们了解秦始皇的宫廷生活提供了重要资料。考古工作者在这里发现了46只青铜水禽，包括仙鹤、鸿雁和天鹅，它们或立或卧，有的在觅食，有的在休息，表现的都是瞬间姿态。与这些水禽一同出土的15件陶俑更是引起考古人的注意，它们的坐姿并不常规，专家推断是在做划船的动作，而从其周围散落的乐器零件看，更有可能是在弹奏乐器。它们和青铜水禽一起出现，很可能反映的正是古人以音乐驯化动物的场景。而在秦始皇陵封土东南侧的陪葬坑中出土的陶俑，姿态更不寻常，它们既不穿战袍，也不披铠甲，而是上身赤裸，下着短裙，身材魁梧，体型健壮。根据陶俑的形态和历史文献记载，专家推断他们很可能表现的是在宫廷表演杂技的团体，称为百戏俑。这座坑呢，是我们在1999年发现并进行了第一次发掘，2011年到2013年呢进行了全面的考古发掘。我们现在出土的可辨认的个体大概有34个，到目前为止呢，我们已经修复了30个俑。比如说这件俑呢，一手呢向上托举状，身材粗壮，从它的这个特点来看，我们推测呢，它表现的是一个立式向上托举重物的一个形象。我们也在推测它是不是从事的正是当时的举鼎之戏啊？战国时期，特别是秦代呢，非常流行这种举鼎的表现力量的这种游戏。在博物院的文物库房中，还有一批刚刚修复完成的百戏俑，在他们身上还残存着珍贵的彩绘图案。这个4号陶俑的，它身上残存的色彩和图案是最为丰富的。主要集中在领子、袖口、腰带这部分，保留有非常精美的这种图案。那么从文献资料和我们发现的考古实物来说呢，它的面料主要是以丝绸为主。我们与中国丝绸博物馆呢
对这个陶俑身上的这个衣物呢进行了部分的复原，复原了他衣物的面料啊，用这种刺绣的方式呢复原了他这些精美的纹饰。除了这些站立姿态的百戏俑以外，不久前最新修复完成的一件陶俑却呈现出一种从未见过的仰卧姿态。专家们还在他的腹部惊喜地发现了这件陶俑在制作时留下的印记。我们可以在这个部位呢看到有三枚连在一起的指纹的印记，应该是制作这件俑的工匠所留下的指纹。那么我们呢也和专业的机构呢对这个指纹呢进行了研究和鉴定，经过指纹标本库的这个对比呢，基本上可以判定呢这枚指纹的主人大概应该是一个青少年。那么同时呢我们也对特别是像这样百戏俑它到底是一个什么样的杂技的动作进行了复原和模拟。通过这种方式呢让我们这些秦代的百戏艺术杂技艺术重现于我们的舞台，让我们更好地去了解那个时代的人的一些精神面貌和文化生活。在秦始皇陵内，除了这些象征着国家机构和宫廷生活的陪葬品以外，近年来考古工作者对整个陵园形制的大规模勘探发掘也在持续进行。2021年陵园外城东门遗址的考古发掘出土了大量建筑遗迹，再现了这座陵园的宏伟气象。秦始皇陵呢它是一个东西的这种朝向，东门呢是它的正门。经过考古发掘呢我们发现它是一个一门一道式的结构，中间是门道，宽约8米，像这种体量巨大制作精美的石柱础啊，两侧的檐柱，还有这个大量的魁文的瓦当等等。虽然这个建筑呢它现在已经损毁，但是从出土的这些建筑遗迹上呢我们也不难判断当时这个东门遗址的高大宏伟。1987年秦始皇陵及兵马俑坑被列入世界遗产名录，联合国教科文组织评价秦始皇陵是世界上最大的考古学储备之一。上百座陪葬坑中出土的珍贵文物更是大一统中央集权制王朝在地下的缩影。南北向的双重陵园东西向雅字形的这个墓葬形制，还有规模宏大的陵寝建筑群，象征宫官百官的大量的陪葬坑，最早的陵邑，最早的陪葬墓园等等，无不显示出的秦始皇陵在陵墓制度上的巨大创新。这套制度呢也被之后的汉代呢及后世所继承并发展，在中国古代帝王陵墓发展史上具有承前启后的重要意义。我们走过百万年人类史，一万年文化史，5000多年文明史，历史期待一次隆重的唤醒。浩浩九州，中华文明生生不息，延续至今。聆听时空回响，叩问悠久历史，中国考古大会，解锁考古密码，探寻中华文明，让陈列在广阔大地上的遗产活起来。秦始皇统一六国后先后5次出巡，每次必有浩浩荡荡的车队。在秦始皇陵封土西侧出土的2辆铜车马则让我们更加清晰地了解到秦始皇车队的样子。
今天我们请来了这架铜制马车的复制品，它将带我们感受那段灿烂文明跳动的脉搏。让我们请出始皇车驾。现在在舞台上展现给大家的就是秦始皇陵出土的二号铜车马。我真是三生有幸啊，能这么近距离地看到被誉为青铜之冠的铜车马。我们看到的这是两辆车中间的一辆，这是二号车。那么它是我们按照出土物原大1:1制作的一个模型。那么原来出土的这个铜车马就是按照真车的1/2制作的。我们知道秦人与马其实非常有渊源，秦朝的起源和马车都是有关系的。确实是这样，按照司马迁在《史记》里头记述的秦人的早期历史，其实就一个不断的驯马、养马、驾车、不断封侯的这个过程。马在相当长时间里头是一个非常重要的军事上的物资。我们要知道，到了汉代的时候呢，小马不能出关，母马不能出关，只有那种很老的老马的才允许出关。控制了马匹，就相当于我们控制了现在高端的非常重要的军事的这个机动性。我想请教一下，就当时咱们的考古人把它开发出来的时候就这个样子？出来的时候不是，出来的时候它被8米厚的夯土压成了很多碎片。碎片呐？对呀，这是修复起来的，复原成这个样子。这修复起来太艰难了，姜老师给我们讲讲这修复的过程。发掘出来的时候，两件车残碎成3000多片，就咱们现在看见的这辆车呢是1555片。叫配呀、伞盖呀，这些东西破碎得很厉害，有的呢还变了形。伞盖本身是弧形的，在地下2000年以后，有的压成平的，有的压得歪歪扭扭的，所以就得采取叫形的办法。总体当时请兵马俑考古队的修复人员断断续续的，这个车呢用了8年的时间才修复起来。哎呀，多亏我们考古人这么多年的坚持，通过他们不懈的努力，我们今天才得以能够一睹这个青铜之冠它的整体的形象。这个马看着也是栩栩如生的。这4匹马实际上是它的动力系统，然后通过车辕牵引了这个2轮的车体，主体部位是车辂的这个部位。您再看这个马头上有一些装饰品，这些螺丝管是1金1银的，而且贴合到马头上，在螺丝管之间就是用这个节约把它串起来。在马头的正中部位是精致的马当炉。我有一个疑问哈，发现啊，这匹马，这个头顶上有个穗儿，对，这是什么意思呢？这是叫道，它可能是这个车一个标志物。那个玉冠肯定要根据一定的参照物来行驶的，比如说这边靠路边了，或者前面有个障碍物，它得需要有一个参照，那么这个起到一个这样的作用。看完了马，我们再仔细观察一下这个玉手俑。就我发现他这个一个手是拿着3根绳子，两个手就是6根绳子。对，这就是可以说是基本的驾车规则。就像师兄说的六配在手，他主要是靠这6根配绳来掌握来驾驭这辆车。这个我有经验，不是有经验，我有经历。这个多少年前我拍的一个电视剧叫东周列国，我演楚庄王。当时我坐在那儿，一个手勒着3匹马，特别危险。为什么危险呢？就不好拐弯，一拐弯这车就翻啊。所以我特别想知道这个车怎么拐弯。我们可以利用这个实物看一下，这是右边的配绳，所有右边的配绳都握在他的右手上。所以他如果右手勒这个配绳的话，他马头会向右，就是右边会有感觉，向右拐。对，如果是左转的话，它就勒左边的配绳。
实际这几根缰绳和这个手就是我们现在的车的方向盘。对，我们现在再来看一下这个车的高科技。其实它不仅是豪华呀，它的科技含量也是特别高的。对，虽然我们从秦代之前已经有了2000年的青铜器铸造史，但是铸造出来这样的一辆豪华的青铜马车还是比较困难的事情。它不仅有铸造的技术，而且还有各种的连接技术，比如说有焊接，有铆接，有镶嵌，有削钉，有各种的连接方式。然后它又通过一些插槽或者一些合页，比如说像后门，您打开后门，这我们看看啊。哦，在这儿。对，我可以动了啊，戴手套呢。可以可以可以。合页，严丝合缝，严丝合缝。对，哎，这里边的装饰也好、啊、正因为它这个后门可以打开，就可以看到它内部的装饰情况。你看下边一层软垫，前面有一个弧形的一个扶手，扶手啊、哦，还有一个囊形的水壶，嗯，还有遮襟，其实这是旅行用品，那么保证它旅行中间有一定的舒服度。仔细看啊，这个车身上是有一些彩绘的，就像外边一样，就是这种变形的一朵一朵的龙纹。那么这种龙纹实际上是皇帝专属的一种装饰纹样，也说明这个车的地位非常高，是跟皇帝的身份相对应的。哦，2000多年前能做到这个份上，而且外边还看不到里边。对，它里边因为它有镂空的小孔，坐在里边的人可以向外看，外边的人看不到里边，所以它还有一定的隐秘性。我们知道秦始皇颁布法令，车同轨，书同文，统一度量衡。王老师，那当时就是这一辆车它的原型，它这个轨是多少距离？按照当时的尺度，车轨的轮距呢是6尺，差不多1.4米左右。它确定了这个体制，多数的车辆就是要求用这个尺度来统一，车同轨。这个轨字的理解啊，有的学者认为它就是车羽下边，就是车身下边和这个两个轮子之间和中间地面中间这个空间都叫轨，但是后来大家都理解就是这个车轮压出来的这两道痕迹啊，折就叫做轨。车同轨广义的理解呢，它还是一个整个交通制度的一个统一。以前的6国各个国家的道路规格不一样，现在得到统一了，它是有便利于这个全国交通的这个联络，交通网的形成。那当时呢，有一项重大的工程，对于维护国家的统一、促进地方的交流起到重要的作用，这个就是秦朝的国家路网秦驰道。秦驰道，这个驰道的驰字呢，说文里边说大驱也，就是快速行驶的意思，它可以看作中国最早的高速道路网的建设。所谓东穷燕齐，南极吴楚，就是幅度非常的广阔。秦始皇26年实现统一，在秦始皇27年，他向西巡行到陇西北地一线，这个时候他宣布的治驰道，这是一个国家工程。驰道它联络了全国各个重要的政治中心、经济发达地方以及军事据点，它对于这个国家的行政操作起到了非常重要的作用。道路就像国家的血脉，它的畅通才可能使得这个国家充满活力。那秦始皇之前如果说去泰山封禅呢，或者是前4次的这种东巡，是不是都走的这秦驰道呢？应当是都走的是秦驰道。他最后一次呢，从平原京患病，然后到了沙丘平台去世，去世以后从北边回来，经历的是秦直道。刚才提到了一个驰道，还有一个直道，一字之差，我想问一问他们的区别是什么？这个区别呢，就首先是时间的不同。驰道呢，它是统一之后就开始了，而这个秦驰道的时间很明确，是35年，从九原开始，然后到了云阳，然后修了一个南北向的路，就像我们地图上看到的非常直的条路，所以呢，象形的说叫驰道。当然，目的来说呢，其实很明确，主要是对抗匈奴的，因为在之前33年时候，蒙恬呢，
打了匈奴胜利的情况下又修了这条南北纵贯的这条直道的话呢，是稳固了它的北部边疆，所以这是很重要的一点。由此可见，道路的修建确实为秦实现统一还有地方的交流都是起到了极大的促进作用。非常感谢几位嘉宾的解读，而且通过这件青铜之冠让我们一窥大一统王朝的风采。谢谢张老师，请台下就坐。谢谢。从1962年到2022年，秦始皇陵考古走过了一个甲子，一代代考古人用一把手铲叩问尘封了2200多年的地下秦朝，为我们了解历史上第一个大一统王朝提供了宝贵的资料。在今天的节目最后，还有一位嘉宾，他今年已经是90岁高龄了，虽然没能来到现场，但他将以现场连线的形式与我们见面。他就是最早到秦始皇帝陵兵马俑现场发掘的考古学者袁仲一先生，我们来连线他。袁老好。袁老好。袁老好。袁老师好。这里中国考古大会现场能听到吗？袁老可以看得到。您一辈子啊都是奉献在秦始皇陵的考古现场，您有什么话想跟现场的朋友说吗？中国也现在考古学了发展到今天，可以说是硕果累累的，就是它彰显了中华民族历史悠久和文化的灿烂的表现了中国人民伟大的创造力和聪明才智。整个秦始皇陵上有一座丰富的地下文物宝库，兵马俑的发现工作和陵园的勘探工作目前仍在进行中间，发掘的现场发掘要用保护工作相结合，研究工作不是我挖掘以后再到办公室研究，就是发掘现场就要逐一收集各种各样的文化信息。另外呢，现在的发掘的一些青年同志也在我主演他们啊，在接在厉，在考古发掘研究和文物保护方面不断前进，取得更辉煌的成就。谢谢袁老。谢谢袁老。谢谢您的鼓励，祝您身体健康。哇，看着好感动啊。90岁的老人精神非常好。今天当我们面对安立于世2200多年的秦始皇帝陵，没有人不生出一丝敬畏之心，而我们的考古人也是在用自己的方式向古人致敬，以科技的手段发现还原保护历史，我们也向考古人致敬。节目的最后，我们有请今天的考古专家团移步我们主舞台，接受我们的致敬。我们所揭示的仅仅是秦始皇陵的冰山一角，还有更多的未解之谜等待着我们去探索去发现。面对秦始皇帝陵，回顾王古，展望未来，秦始会给我们重要的启迪。秦始皇陵不仅仅是中国历史上第一座帝陵，它是中国古代大一统的中央集权的政治体制确立的体现。秦始皇陵是历史时期考古的最大宝藏，我们期待在这里的任何一次发掘去揭示出来统一多民族国家创始初期的一个个辉煌。今天的考古大会通过一座秦始皇陵让我产生了无限的敬畏。秦人的开拓进取、锐意创新的精神已经彻底地渗透到我们每一个中国人的血脉里。秦始皇建立了中华5000年文明史中第一个中央集权制的大一统国家，而在他的身后，从秦兵马俑到秦陵地宫，他打造的这座地下秦朝更为我们理解那个时代留下了宝贵的材料。自秦以后，中国历史虽然历经各朝各代，但在秦时期所创造的政治制度
和深入人心的大一统的国家观念影响深远，延续至今。再次感谢大家收看由耕耘美丽中国、创造美好生活的中国农业银行独家冠名播出的《中国考古大会》，解锁考古密码，探寻中华文明。我们下一次考古探秘之旅再见。